食饭困的所在要安怎？食饭的，即马差不多十一点嘛，家己都爱先去找面店嘛，爱先去食。啊，困差不多三四点就爱找旅社，无会无位好困。较早无人家讲安尼，大家遐诚心讲，啊，我互恁住，互恁方便些，要借便所就真困难。即嘛足享受的啦，规路拢有食，啊，困嘛唔免烦恼。游览车坐游览车，游览车会叫你安排先房。啊，行路伊嘛是会，人会分地摊，互你去迎接招待，真好。阿妈，你伫倒来？伫人遐。伫人哦。啊，你行偌久啊？我行走二十分啦。二十分啦，你看呢？啊，你几岁啊？你几岁啊？八十四哦。哦，加油哦！你就是爱加油的哦。八十四，辛苦啊。